剪好的，这个不要烂的。哎呀，今天牛老板带我来捡西瓜喂猪，走啊，哪里有？来，给我捡两袋子就够了。这不全都是吗？这个西瓜不好啊。哦，人家不要西瓜，有好的。哎，这个可以，这个可以，像这种就可以。嗯嗯，这种，反正新，也可以啊，这新鲜的。别打碎干嘛？我看一下，熟了。可以吃，人都可以吃。对，没味道。来来来，先装。牛老板在这上面呢、啊，啊，要去看牛。叫他过来陪我捡点西瓜耶。你看这个西瓜多漂亮，啊，这个可以卖的，应该多好的西瓜。哎呀，看没有？肯定有捡漏的。捡漏，把这个先放一堆，然后能吃的在那里。这个应该不错，你看，哎呀，这个皮相当那个，这个好，啊，这个可以吃，拿回家吃，这个好，挑出来好看，两个皮不一样。我是给猪吃的，你挑出来干嘛？我自己吃，那行吧。哎呀，这个可以，哎呀，这个可以，我这好多这么多，这怎么这么多？你看，这个可以。哇，我们不是做贼，我的发，我发现你怎么感觉跟做贼一样呀、啊？快，咱俩赶紧跑！快！这一片种的都是西瓜哈，上面这一部分他卖了几批吧，然后还有一点，然后啊，老大打电话说捡一点可以，但是不能捡太多，毕竟还有很多好西瓜在里面啊。我们捡一点吧，就捡两袋子啊，绝不贪心。多捡一点，捡两袋子，那白打电话了。这个真没用啊，这个跟粘的，这个给猪摘可以，不过软的里面。哎呀，哎呀，我尝一个。没熟，麻憨麻憨的，这死的苗西瓜不好吃，啊，不好吃。来，拿来，尝一下。你先尝，估计不好吃。不甜，咸的。捡了两袋子，不捡了哈，兄弟们，够了啊！下次要再说。这个西瓜有点大啊，真的是有点大。捡了两袋子西瓜哈，给猪吃，刚好老二认识那个老板。然后带我去捡了一点哈，你看这西瓜那么大，可惜是死的苗的，不甜哈，老板可能还要哈，然后没捡多少，捡一点就行了，够猪哥吃个两天啊，改天那西瓜都不要了哈，我们再捡一点。把西瓜洗一下，小心点。嗯，来了。来，猪哥，今天喂晚了一点哈，来。这个西瓜红是红的哈，但是不好吃，不甜，粘的，给猪吃，吃吧，啊，管够，真香，这个真香。
哎呀，估计吃的热西瓜爆肚子。妹妹，你要吃吗？守着。你这样看着我，我怎么好意思啊？啊？等下给你吃啊！你不能吃这个哈。这黑妹，还守着我。